加解下面的一个新的一个指法刮奏。刮奏呢，这是一个最初效果又很简单的一个指法，大家听一下。在古筝当中，可能最开始你不会弹琴的时候，你也会刮奏啊，因为大家一开始喜欢上古筝，可能就是因为听了它的刮奏，觉得真好听，所以我们才会来选择学习古筝。因此刮奏呢，它是又容易又比较好出效果的这样一个指法，因此我们接下来好好的把这个刮奏给它学好。那么虽然说它是简单，但是它还有一些讲究在里面，有一些要注意的地方在里面。下面我们仔细来讲一下这个刮奏。刮奏呢，它又叫花指啊，它的标志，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谱子，有一个是一个像一朵小花一样的，还有一个就是箭头。一般来说，在比较长的这个刮奏的时候，它会用一些长的箭头啊，折线箭头来表示。那么当这个那一些作为装饰音短的一些装饰刮奏的时候，它是用这个前面这个小小那个雪花来表示的。那么这两种符号大家把它记清楚了，今后看到这个符号，那么就知道它是刮奏。刮奏呢，它是一种装饰性的一个指法啊，它不是用来弹奏主旋律的，就好像我们前面弹的一些指法都可以用来弹奏主旋律。那么刮奏它是一个装饰，给我们前面的旋律进行装饰的一个指法啊。那么它的这个指法是怎么来弹奏的呢？实际上就是我们大指托的指法连续弹奏。实际上就是大指。那么食指也是一样，食指连续抹。对了，好，要注意的是什么问题？也就是说我们在刮奏的时候，大家要注意我们的大指一定要注意把小关节绷紧了，那么千万不要。大家有一个是什么？大家看一下，经常出现这样的问题，这个指甲，有的同学把这个指甲就卡到了这个琴弦里面去，那么就由于你的大指这个角度问题，因此一定要把大指立起来，小关节立起来。还有一个就是手型问题。那么我们一般在刮奏的时候，大家可能就不太注意我们一开始说的手型了，一刮奏，尤其是左手的时候啊，很多同学就不太注意。那么同样我们在任何一个指法都是要保持我们的放松的一个可以握住一个鸡蛋的一个手型，刮奏也是一样，对，也是一个放松的一个手型。刮奏的时候我们注意有几种情况，也就是说当我们第一种情况，当我们的刮奏紧接着是我们的食指的时候，大家看一下，好，大家可以发现，就是说我在弹刮完刮奏的时候，弹食指的时候，我应该把食指前面所有的音都刮完，而不要经常，因为这个往往一开始没有很严格的话，刮奏就是啊，或者刮过了，或者刮没有到，那么实际上都不是很规范。那么大家注意，我们要弹哪根弦，我们刮奏的时候将它前面的琴弦刮完。第二种情况呢，就是说当我们跟着大指的时候，那么自然而然也是一样的，也是把它正好大指可能容易一些啊，如果我们要弹搜，那么正好刮到，正好把搜给它弹完啊。那么要注意一下的就是第三种情况，当我们刮奏之后紧接的是中指的时候，那么大家注意一下看一下，啊，在这里我没有一直刮到中指前面的这个音，那么有些同学他就那么没有必要刮到中指前面，而是一般来说中指后面它一定会紧跟着一个大指，因此刮奏还是刮到大指前面这个音，伸手去弹中指。第四种情况，那么就是说当我们的刮奏紧接着是小撮和大撮的时候，那么是一样的，以我们大指为准，都是以大指为准。啊，都是以我们的大指为准。